8月9日上午 ，Amazing 黄河外国留学生山东行参访团来到打鱼张森林公园，园内森林繁茂，河水澄碧，野趣浓郁，是一座名副其实的天然氧吧。打鱼张森林公园因打鱼张引黄灌溉工程而得名，以曲手工程为核心，以黄河文化为内涵，以黄河生态为基底，集大自然景观和人文景观于一体，极具北方水乡特色。国际学生们在打鱼张引黄闸观黄台眺望，历经60多年的风雨沧桑之后，这座老闸依旧横亘在大河之上，成为时代的鲜明印记。现在就在这个大屿张森林公园，我也很喜欢，我喜欢这种大自然，也觉得这种是对我们的地球环保也很好。以后我想多推荐给一些朋友来这里看看，感受这里的环境。